一同蒙恩典的经文是腓立比书四章八至九节，由我来奉读。弟兄们，我还有未尽的话，凡是真实的、可敬的、公义的、清洁的、可爱的、有美名的，若有什么德行，若有什么称赞，这些事你们都要思念。你们在我身上所学习的、所领受的、所听见的、所看见的，这些事你们都要去行，赐平安的神就必与你们同在。阿们。接下来由金光唱诗班通过视频献诗，之后听主任牧师的视频证道《肉体的空缺》第三讲。亲爱的圣徒们，全世界以及全国之教会圣徒们，至圣殿圣徒们，全世界通过因特网做礼拜的全体圣徒，GCN电视的各位观众，今天是肉体的空缺第三讲。我们要找到自身缺失的部分，及时克服，才会配作神的儿女，变得更加得体完美，以致信心迅速成长，尽快进入灵与全灵。下面再来复习一遍，人在成长过程中没能正常目睹、感受、实践等，没能完整经历到本该需要经历的阶段，导致基本常识和肉体的能力缺失，以及在感性上离群所居的状态，统称为肉体的空缺。换句话说，一个人耳闻目睹领受的知识缺乏，或者感受经验实践等经历缺乏的缘故，出现肉体空缺的现象。在不同阶段形成空缺，有知识上的空缺、情感上的空缺、实践能力的空缺等，在多种方面出现肉体的空缺。其实所谓成长过程中没能完整经历本该经历的阶段，并不仅仅是跨过了某个必经阶段，非正常经历某个成长阶段也会形成空缺。只有逐一发现并离弃这些，才能迅速进入灵与全灵。假设一个人是属灵人，可他走在路上随地吐唾沫，甚至吐痰，那么他怎能称得上是一名属灵人呢？连有教养的世上的人也不会有此举动。有很多类似的空缺。今天继续讲具体的实例，探讨肉体的空缺究竟是在哪些状况下形成的。成长在温馨和谐的家庭，受过良好教育的人不仅社会性得到培养，还能学到应该如何与人相爱。若没能感受家庭的温暖，没有受到正常的家庭教育，相比之下，肉体的空缺形成几率就会高。有的人虽然被父母教育得很好，但感觉不到父母的爱，因为父母对他太严厉了，让他感受不到爱。虽然接受了良好的教育，但有这方面的空缺。父母好好教育孩子固然重要，但同时要让他感受到爱。为什么在家里受了那么好的教育，还会觉得缺爱呢？这是因为父母控制欲太强，管得太严，要求他什么都听父母的。孩子还小的时候还能控制，上小学、初中、高中的时候还会听话，等他上了大学就不一样了，他也有自由意志，有自己的主见，
不愿意听父母的，不喜欢被父母管。父母希望孩子百依百顺，但孩子不愿意，心生不满情绪，彼此产生矛盾。有的父母对孩子特别严厉，孩子很被动，不敢反抗，不敢表现出来，但心里特别委屈。父母太强势了，希望孩子什么要听他们的。父母毕竟有社会经验，孩子还小，觉得他们听他们的话肯定不会出错，但孩子不听，那都是父母过分的要求。父母指望孩子能为他们争光，也有这方面的盼头，所以想要控制孩子，约束他。其实孩子并不愿意。处理不好人际关系，又不善于与人进行爱的交流，在信仰生活中难以感受父神的爱，无法领悟父的心意，导致属灵生命成长速度比较缓慢。再怎么告诉他神就是爱，就是领悟不到神的爱，无动于衷，这种空缺比较大。神就是爱，应该感受到神的爱，心里才会有所领悟，知道神为什么是爱，应该心里有所感受，但是情感枯竭，感受不到那份爱。这样的人也没办法去爱别人，不懂得关爱别人，爱心有很大空缺。又有些父母过于溺爱孩子，导致孩子肉体上产生空缺。有句话说，爷爷溺爱孙子，孙子会拔爷爷的胡子，没有教养。有这种情况，玩具、衣服等，孩子要什么就给他买什么，大事小事都要由父母替孩子处理。你出去找小朋友们玩，我替你写作业。还有这样的父母，太宠他，这不叫爱，会把孩子惯坏，给他造成肉体的空缺。孩子做出不礼貌的举动也一笑置之，犯了错误也不管教，这个孩子会变得没有教养，不懂礼貌，做了坏事，犯了错误也意识不到，这样逐渐会形成肉体的空缺。在这种环境下成长的孩子一般会很自私，不会考虑对方的立场，不懂得谦让服侍，以致在校期间或在社会生活当中，只要遇到一点点事情都会迟到、旷课、缺勤。经常迟到、旷课、缺勤的人总是有借口，应该说我错了，下次一定会注意，可就是找各种借口，一直改不掉。应该反省自身的错误，下定决心改正，就是找各种理由。那这样的人很难改掉这种坏习惯，一旦遇到难题就会退缩，不去尝试挑战自我，亲自解决问题，总想依靠别人，轻易放弃，只想做自己感兴趣、轻松有趣的事情，这是惰性，只追求自身利益。自己感兴趣的事情，谁都喜欢做，喜欢做有意思的事情、轻松的事情，这些也都是肉体空缺引起的。你如果有这种倾向，就当改正。处在需要控制自身欲望的环境，就会特别难受。
有时候必须控制自身欲望，可当面对那种状况时特别难受，缺乏节制能力。这种人即便有了信仰，也很难始终如一地遵行真理。一旦被熬炼，就容易灰心丧志，无力控制追求肉的欲望，无力控制肉欲。在成长过程中灌输非真理的人，只要受人批评指点，就受不了，感到委屈，掉眼泪。只要接受说阿门就好了。人在感激的时候会流泪，受到批评指点，受委屈的时候也会流泪。有的人因为感谢被人指点就会流泪，都在流泪，但流泪的原因完全不一样。有伤心流泪的，有气哭的，有的人喜极而泣，有感激的泪水等。流泪也有很多原因，有的人即使努力离弃内心的恶，认真过信仰生活，但不会关照周围的人，不能用爱心和德行包容他人。因为从小只是被爱，从来没有为别人付出过，成长过程中心里只有自己和家人，心胸不够大，所以我叫大家攻破属肉的爱。现在大家信心也大了，我可以放心地讲这些，不然会引起误会。怎么能叫我们断掉跟父母之间的亲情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如果明白属灵的含义，就不会这么说。如果处于属肉的信仰状态，难免会产生误解。要割断这些属肉的爱，才会爱得更加全面，敞开心胸爱神、爱别人等，爱得更加广泛，只爱自家人，只爱自己的丈夫或妻子，只爱自己的孩子。这爱的空间太小了，器皿太小，要把它攻破掉，这样才可以爱得更加广泛，让很多人来依靠你。不少人因为缺乏这种德行和爱心而耽误近邻。各位圣徒，前面讲过，在每一个成长阶段，若没有正常经历本该体验、感受、实践的过程，相对的会形成肉体的空缺。不过，即使没有成长在良好的环境，也不应该说难怪我一直不能近邻。千万不能把这个理由当作自己没有近邻的借口。不要断言这不可能，要思考怎样才能把它变为可能，并且寻求可行的方法。一旦掌握造成空缺的环境因素，只要回顾形成自我的过程，就能更容易地发现自己从什么时候开始出现了哪些问题。故此，靠主的能力顽强克服，尽快进到灵里即可。若有人在责怪自己的父母和成长环境，说自己没有条件上学，导致形成了这方面的空缺，其实不能只怪父母和成长环境不好，应该反省自己。我举一个简单的例子，我在开拓教会前，生活特别困难，应该没有人比我还穷。看看我们的圣徒们，哪怕在住在月租房，也几乎没有人过得那么困难。知道我是怎么过来的吗？当时我租了一个房子，押金50,000韩元，房租一个月一交，一直到开拓教会都是这样过来的。开拓以后也有很长时间是在租房子住，单间儿，连个厨房都没有，就那么一间。那地面是个地板，木地板，冬天地板漏风。
不能烧煤，没有保暖设备，在那么一个小单间住几个人呢？住了五个人，都睡一个房间。我不管去哪里，都会弄一个祷告间，把房间隔开，做祷告间，隔小空间，只够我一个人睡，把它改造成一个祷告间。我就是这么过来的，直到被呼召为主仆令找一个房子，我都是在那种地方生活的。房间本来就小，又分出一个祷告间，得有多小。在那里住了四个人，我就睡在祷告间。为了不影响他们，为了隔音，我在门和墙上贴了报纸，贴了好几层，做出隔音效果。那个屋都不通风，还特别暗，我就住在里面。但过得幸福快乐。除了我，三个女儿和祷告院长，他们四个人住在一间，被子叠起来放在哪里呢？放在角落。哪有地方挂衣服？没有衣柜，把衣服叠好了放一边。没有冰箱，没有洗衣机，那个时候家里都没有冰箱洗衣机。是七十年代，那个时候还没有开拓教会，不知道有钱人家有没有洗衣机，应该没有。衣服都要手洗，也没有梳妆台，没有衣柜。在一个那么小的单间住了四个人，我也在旁边弄了一间，在那里祷告。但是那里就像天国，过得特别幸福。孩子们从来没有抱怨，从来没说给他们买什么东西。从小到大，上初中、高中，从来没有跟我要钱，要买什么东西。他们知道父母不容易，从来没有抱怨过，没有觉得难过，没有灰心。是因为什么呢？因为不羡慕别人的东西。他穿了漂亮的衣服，我也想穿，没有这种想法。所以虽然生活条件很不好，特别差，但没有觉得家里有多么的穷，多么艰辛。上学的时候也是，别的同学穿高档的衣服和鞋子，也没有羡慕，因为没有贪心，所以没有任何想法。幸福掌握在自己手中，幸福快乐取决于自己。如果总是抱怨，就会没完没了。我要给大家指出父母养育儿女的过程中需要查验的几个方面，查验自己是不是在给儿女造成肉体的空缺。这不仅有助于大家对子女的教育，也有助于自身成圣。没有子女的圣徒们则应用在人际关系上，查验自己平时对周围的人怎么样。首先，你作为父母，当看到自己的孩子动手打了同学，对他恶语相加等犯了某种错误时，你会怎么做呢？首先，父母和老师应该去理解孩子当时的立场和心情，想想他为什么会这么做。同学先惹你生气了，所以你才动手打他，是吗？我理解你的心情，但你要想一想，你打人家他会有多疼。孩子打了自己的同学，你后来了解到情况是那个孩子先惹他生气了，那就应该说我理解你的心情，但你要想一想，你打他他会有多疼。遇到这种事情不应该动手打人，要对他好言相劝，这样才会蒙神喜悦。可以这样说，应该用这种平静的对话方式带领孩子自觉领悟，要让他明白自己做的不对。
不够善良的人不会这样教育孩子，反而训他。 你为什么打他？哦，他先骂你了，那你打他好，下次再有人打你，你再还手。还有这样教育孩子的，他打你一下，你去还他两下，又这样的。孩子接受这种教育，长大了会怎么样呢？会变得特别坏，不知道什么是善。这样才会蒙神喜悦，应该用这种平静的对话方式带领孩子自觉领悟。而有些父母经常对孩子发脾气，不分青红皂白就训他。孩子只是犯了小错误，还随口说你这样做会下地狱，你这么做神就不喜欢你。有的母亲为了让孩子知道妈妈生气了，就假装不理不睬，不跟他说话。明明是在对孩子发脾气，却认为那是在管教他，给他纠正错误，察觉不到自身的恶。本应该让孩子感受到神的慈爱，给他植入努力进取的心，反过来却让孩子感觉神是可怕的神，无情掩面的神，害他渐渐远离神，远离教会。对很小的孩子说那些话，只能让他疏远神，疏远教会，让他觉得神是可怕的神。孩子犯错误，应该用正确的方式教育他，不应该用下地狱来吓唬他。你会下地狱这句话不能随便说，你要这么做才能去更美的天国，说些好的，这样多好。要让他对神产生好印象，不应该用下地狱来吓唬他，让他心生恐惧。也有的时候就要说的这么严重，明确的告诉他这样做会下地狱。在哪些情况呢？我经常在坛上讲，犯至于死的罪，注定下地狱。孩子如果犯了至于死的罪，那就不能这么宽容。他都犯了至于死的罪，注定下地狱，不能说得这么轻，应该明确地告诉他，犯那种罪注定下地狱，要说清楚，免得他真下地狱，免得他犯这样的罪，这才是爱。有的时候不能随口吓唬孩子说你会下地狱，他也没有犯重罪，说你会下地狱，这哪行呢？孩子打了自己的同学就对他说你打他会下地狱，这不是在骗人吗？打人不至于下地狱，只要悔改归正就好，好好教育他，以后不再打人就好，打人不至于下地狱。孩子没有犯至于死的罪，就不应该说会下地狱，除非他犯了不得救的罪，这个时候就要告诉他会有什么后果，防止他犯重罪下地狱，不能动不动就说你会下地狱，让他觉得神特别可怕。以弗所书六章四节说，你们做父亲的不要惹儿女的气，只要照着主的教训和警戒养育他们。看到父母不体谅自己的心情和处境，反而吓唬定罪时，孩子会形成怎样的心态呢？一旦做错事，就会畏缩不前，说谎隐瞒，蒙混过关。平时教育孩子过于严厉，对孩子说得太严重，让他害怕。孩子只要犯了错误，就会挨打、挨说挨打，所以经常说谎、隐瞒、找借口，为自保不受伤害，就萌生叛逆心理，不去效法理解别人立场的美德和宽容之心，反而给别人定罪。父母总跟孩子说：“隔壁家的孩子学习那么好，你怎么这么差劲？”这样做比较，等于给孩子种下自卑感和嫉妒心，会让他嫉妒隔壁家的孩子，心里自卑。
父母说这种话一定要注意，不能总跟别的孩子做比较。圣经上摩西也做过比较，不过那是为了提醒他们，以防他们犯罪拜偶像。如果跟别的孩子比较，让他感到自卑，反而让他心生嫉妒，这可不行。孩子辜负了父母的期望，父母就对孩子说，我早就猜到你会这样，你不就有这点能耐吗？这会让孩子产生自暴自弃的心理。反正我只有这点能耐，连妈妈也对我不抱希望，还有谁会对我寄托希望呢？就这样变成一个轻易自暴自弃的人。有的父母经常对孩子说一些小小的谎言，比如父母要出门，孩子吵着要跟着去，父母就骗他说，你把你的鞋子拿过来，穿好鞋一起出去。为了不让孩子跟过来，就骗他说，先把鞋子拿过来穿上，趁他去拿鞋子，早就溜走了。这是在欺骗孩子。有的人跟孩子说，你要乖乖的在家里等我回来，我就给你买礼物，结果呢没有买。答应孩子的事情不把他当回事儿，还说你这周如果好好学习，咱们全家人星期六就出去吃饭，去吃你喜欢吃的自助餐，吃个痛快。等到了星期六又说，我今天有事儿，我要出去办一件重要的事情，咱们下次再出去吃吧。就这样经常说话不算数。以为孩子还小，很快就忘了，但这也分明是谎言。孩子们会清楚地记住大人的承诺，结果被父母受伤受打击。如果父母说谎成性，孩子也会跟着说谎，而且不相信别人的承诺，总是担心会受骗，感到不安，性情变得粗暴，答应别人的事情也经常反悔，还觉得无所谓，因为在成长过程中养成了这种习惯。还谁也不相信，该相信的时候要信，但不愿意相信，连父母都信不过，还能相信谁呢？父母经常骗孩子，孩子长大了反过来欺骗父母，那方法特别巧妙，骗术比父母还高明，对父母说谎，父母就会上当受骗。是谁教他说谎呢？是父母教的。孩子对父母说谎了，那至少良心要受到谴责，我怎么会欺骗爸爸妈妈，以后再也不能这样了，为此进食，应该这样才对。可说谎成性的人说了谎言也不以为然，因为他在成长过程中经常说谎。相反，如果父母严守承诺，孩子就会学会正直和信赖，培养出耐性和节制能力。为人正直，值得信赖，这是在社会生活中必备的品性，无论在家庭还是在哪里都是不可缺少的。尤其在教会，牧者和羊群的关系上，与神之间更不用说。如果在神面前不够正直，这种人绝对得不到神的信任。神如果不信任你，你向神祷告能速速得蒙应允吗？因为那是谎话，神不会信任你。
人在情急之下会祷告神说，父啊，您只要应允我这个事，这个我就会对您忠心耿耿。但在神看来，你依然不可信，会说你在祷告说谎。假如神应允了，你真会兑现承诺吗？或许能坚持一段时间，过了时间又会变心，没办法信任。也有的父母因为身体疲惫，工作繁忙，就对孩子板着脸说话特别冲。心情好的时候态度温柔和蔼，心情不好的时候却为些琐碎的事情对孩子发脾气，拿他出气。父母对孩子发泄，心里或许会舒服一些，不可能舒服，但过后又会后悔自己怎么会说那种话。但这些话会给孩子的心灵留下很大的创伤。在这样的父母身边成长的孩子，往往缺乏对自己的珍重，认为自己是没人疼爱的孩子，还学父母发脾气。父母为了自己专心礼拜祷告，就把孩子丢到圣殿院子里玩耍，这也会给孩子形成空缺。父母应该做孩子的榜样，让孩子从小学会如何礼拜祷告，如何珍爱神的殿。如果把孩子置之不顾，孩子们就会在圣殿院子里乱跑玩游戏，甚至会吵架。如果这样下去，尽管许多时间都是在圣殿度过，但不懂得珍惜圣殿，也不知道礼拜和祷告的重要性，长大以后也不知道怎么过正常的信仰生活，甚至会在圣殿里面犯罪。如果父母不给予关心，不遵照真理来教导孩子，在主日学校再怎么给孩子们传授真理又有什么用呢？有句话说，孩子是父母的一面镜子。有的人说，真不知道我家孩子为什么会这样，其实原因大部分都在父母身上。我要怎样改变自己才能用真理养育孩子？当你这样向神祷告时会得到答案。这跟我的情况非常相似，因为父母和环境因素，我身上只能形成这样的空缺。没有人这样想吧？并不是说成长环境恶劣必然形成肉体的空缺，按照所持心态和心田以及自己努力的程度，结果也会截然不同。在良好的家庭环境中成长的人，并非完全没有形成肉体的空缺，也有不少人虽然成长在恶劣的环境，但成为了万人敬重的人物。因为在恶劣的环境中，他们依然带着积极正面的想法和良善的心，靠着不断的努力填补自身缺陷。假设父亲经常喝醉酒发脾气，孩子就想，我怎么就生在这种家庭，我讨厌我的家，真烦真累，算了不管了，这样对吗？如果挥之不去这种想法，只能让自己更加不幸，没办法让自己阳光起来。或者想，爸爸不可能也不想那样做，他会有多大的心理压力，我应该对他更好，这才是正确的想法呢？他想尽量去理解父亲，看到父亲那样还努力对他更好，这心里多么善良。我想，如果以这种心态向神祷告，神必垂听，让他的父亲得到转变。大家不仅蒙受了神的爱，又听到了指引正确道路的真理之道。遇到任何环境，只要依靠神的道，选择善就可以。
这样不但不会形成肉体的空缺，反而通过困境可以让自己的心变得更加宽大。神关注的就是这一点，允准我们经受试探患难，由此把我们打造为更大的器皿，更大的将帅。神不会允准过大的试探让儿女们跌倒，如果我们信心还小胜不过试探，神压根就不会允许，除非我们犯罪招来试探。神特此允准的试探都是我们能够战胜的，所以不用担心，完全可以得胜。等胜过去了，发现都是祝福，通过这个过程造就大器皿。那国家不也是吗？国家代表足球、棒球、篮球，国家要想培养一名选手，想让他参加奥运会，也对他进行残酷的训练，国家出钱进行残酷的训练，父母会反对吗？我的孩子太累了，我不让他去，会这样吗？父母也同意，孩子也同意，由国家赞助培养，让他获得金牌，不都是为了培养出一名优秀的足球选手吗？会付出这么大的努力，这样才会培养出优秀的选手，为国争光。只是如果曾经因为环境不好，没有经历正常的成长阶段，只要找到其空缺部分，把它填补就好。然后要向使你领悟真理、赐下恩典和能力、得到更新变化的父神献上感谢。思考今天的内容，同声祷告。涙の中おられる主、愛の主、それは命与える救いの主。